没有啦，我现在是第6天呐、说要7天嘛。阿航，你什么时候要上场啊？怎么会有？这什么声音？这什么声音？等一下，为什么有这个声音？等一下，谁在跟我讲话？谁在跟我讲话？靠腰是谁？统神名场面，谁在跟我讲话？我对于质疑我哦 ，AD 的人有了75%胜率。那个走位那个观念，在后面那个抖动那个位移，哦，那个操作，我不会玩 AD。我这场就要给大家看。真的质疑我 AD 实力的人，靠腰50%乘50%，25%再加原本的50%，75%嘛。好啦，我也不要讲现金50%，现金50%大家可能会误会什么意思，就是75%嘛，50%乘50%嘛，50%，50%，就25%嘛，25%嘛，原本的50%，再加原本的50%，对嘛？经典数学嘛，靠腰。要是有5个我的话，哇，真的靠腰。各种资源，台北他们那个时候战队精英好猛哦。各种 CS， 各种控场，各种大江狗，各种带风将，各种 T，AD 各种风骚，各种走位。不过那个时候战队击飞精还蛮简单的。那个时候我在装进的时候，我们战队也是精英啊，可是那时没什么用。上节目还在又舔嘴唇，我不讲了，我跟各位讲，Twins 除非接我电话，不然我不会再讲他事情了。我不是不要讲他事情啊，我也懒得评论他任何评论我的东西，我就一直臭他。这个人每次说心虚的事情，就会舔自己的嘴唇。操作精华拍额头哦，这我看，他也是只要失误就会。这我看那个超好笑，那一直啪。然后我看那个不知道谁剪的，啪。你从桃园新竹，你从新竹，你从桃园，你从桃园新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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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酒驾不会开车，累就不会开车了。你从桃园新竹，你从桃园新竹到台北吃麻油鸡，几次听到了？从桃园新竹听到了。好，你从桃园新竹要开车吃麻油鸡到台北。还有11次，不是11次吗？统神大弹乐器，不是啊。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冷静一点呐！靠腰，难怪小孩生那么多。最近回归。有天使抗主抽奖大会后，必说他抽到礼券，官位说他中了一个电风扇 ，NL 说他抽中3000块，馆长说我中了2000，希望大家如果这次我不幸死的话，请大家传承我的精神。不是，我这边有人怪怪的，我这边有人在。像你这么不要脸的人，我是第一次见到。有妄想真机的去看医生，不要在那边恶心那一个拜。怪怪的哦。